大家好，我是杨正友，我今日会向大家介绍容量这个主题的。容量是一个容器能够容纳多少液体，即是容器的内体积，所以又叫容积。容量的单位是毫升和升，容量少于一升的时候就是以毫升作单位，容量大于一升的时候就会是由升作单位。容量的多少是由容器的容积所决定的，和它们的形状是没有关系的。好啦，而家就考下大家啦。1L 等于几多 ml 呢？冇错啦，就是1000 ml 啦。哇，你哋答啱晒，好犀利啊！希望你哋中意我呢套短片啦，再见。